16. Very quickly. Okay. 我感觉，好像这对双打，好像在这个场上打起球来还是不紧不慢，对，打得很放松啊，对。对，跟马来西亚队这个队员平时的训练，我估计啊也还是有关系。包括不光是像这队选手，包括像古建杰和陈忠红在场上也是打得非常的放松，所以在比分尤其是连续丢分的情况下，很难把守望抓紧，所以在比赛里面也是非常意外的被中国的这队年轻选手啊淘汰了，第一轮就被淘汰出局。不像是像中国选手或者是韩国选手在场上这种非常敬业，打得非常认真。就是你看有的不对，这个球，这个接发球，防守太高，你看日本队两名选手就是来说向前压，包括这个防守也是非常积极，不管移动方面，而且他们的前半场也是好像抓得非常好。行，今天在往前，这个头脑还非常的清醒，对。14-19，现在马来西亚选手落后5分。好球。阿布杜勒这个没有注意来补位啊，这个球应该是要防着正手的这个直线球啊。而且打完以后没有就是说好像很积极的要求回场，我就站在旁边看。漂亮，这个球其实掉的质量也高，一个侧身起跳，突然的这个手腕上你看变化，是一个对角线。21-15，这没有看清啊，应该是一个界外球。对，因为好像从这个球的表现来看，可能是一个发后场的界外。对，确实慢动作显示是一个发球出界。这是双方开局之后的几个球。那马来西亚队这队选手也应该是输在了这个自己的这个节奏，我觉得还是第一个场上不兴奋，一直说马来西亚和印尼选手男双选手在往前应该说是速度比较快啊，这种平手挡的使用也会比较多，但我们今天看这场比赛呢，两个人应该说尤其是还有个短板，这个阿卜杜勒这名运动员感觉水准应该说还是低了一点，所以场上的失误包括处理球都还是有很多的不足。那么在往前也是没有能够打出马来西亚队的这种特点，所以这样表现输球应该也是很正常的。您正在观看的这是由先锋体育频道为您直播的2011年世界羽联超级系列赛的首场比赛，马来西亚站的比赛。
今天是四分之一的争夺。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男双，日本的川田直树、佐藤祥志对阵马来西亚队的阿卜杜勒和胡文天。那么第一局是日本选手21-15拿下了第一局，马上开始双方第二局的比赛。首先是由身着黑色队服的日本选手发球，快球，连续的几个勾对角球之后，这就拉开了这个日本队的防线。好球，这是推后场。现在双方都是也是在加强的，就是说对前半场的这个争夺。那相对来说还是日本队要积极，打得更加积极一些，而且他们就是在这个变化上面要优于这个马来西亚的选手。那么日本队选手就是说在可能在拼抽拼打或者说前半场抢不过的情况下，他敢于去把这个球拉向后场，然后再进行反击。相对来说的话，就是说马来西亚这两名选手就在防守方面好像并不是那么稳健，所以我想，因为他的防守可能并不是非常好或者非常稳定，所以他可能就是一直要求自己要注意一个前板。然后作为他这你看他往前这些小技术来说，其实还是做得不错，勾对角这几个球质量非常好。2-3。这个还行，这是胡天一直是搞混了这两名队员的名字。还是想把往前给抢住啊，不想随随便便去高球。连续的往前丢分，5-5。感觉阿卜杜拉好像
在这个防守方面啊，失误特别多，今天也是。嗯，这局倒是，我们第一局一直认为的这个阿卜杜拉，其实是胡天啊发挥的好像还比较好，再往前的这个分球啊，几次都是直接得分。球，接发球，手腕上，手腕的一个变线，推向这个正手。马来西亚队这段时间是往前的这种大斜线用的比较多，对。但是整体来说，就是两个人的这个失误太多了。好球！7-9，现在阿卜杜拉和胡天还是落后8-9。现在又是日本选手啊，15连连。对，作为男子双打来说，因为双方的这个速度啊都是非常快，嗯，也就对这个精力上的这个要求也是特别高。你看这段失误多啊，日本队主要是还是一个在速度上面要稍微慢了一些。嗯，而且这几拍两边掉的漂亮，漂亮，漂亮。这个回合两边的队员打得非常的漂亮，那在往前的这种小技术啊，非常的细腻。10-9，现在阿卜杜勒和今天先把比分又追了过来。好球，这个球又是回高了，就是阿卜杜勒。马来西亚好像这两个选手，就是说虽然是说前半场可能还是要求加快，但是相对来说他们的这个半场球处理啊，就没有这个平抽去结合，对，基本上好像都是打网高哦，然后就起高球啊！对，真正有威胁的，好像这种抽球啊、平抽，这些并没有。对，这跟陈文宏和古建杰应该说有差距的地方，可能也是在这里。比分现在是11-10，马来西亚队暂时是。